孩首演了。剧中用芭蕾与街舞混搭的方式演绎了一段男孩女孩邂逅的爱情故事。韩国街舞可以说是亚洲街舞的代表，而这次爱上街舞少年的芭蕾女孩表演团队 B-Boy 更是凭借着精湛的技艺，近年来荣膺了众多国际大奖，在全球街舞乃至舞台剧领域都享有很高的知名度和声誉。炫酷的舞步，劲爆的音乐，演出一开始就让观众体验到了青春飞扬。这部舞台剧讲述了街舞男孩与芭蕾舞女孩之间纯真的爱情。剧中芭蕾舞女孩为了自己的爱情去学习街舞，古典优雅的芭蕾与激情奔放的街舞间摩擦出火花。与其他演出不同，演员积极鼓励观众拍照欢呼，甚至跑到观众席互动，把街舞中的活力与自由与在场的所有人共享。热烈的掌声，不停的喝彩声贯穿表演过程。看他们跳以后，他们有神奇的这种想法，非常棒。有比你想比平常看的舞剧要棒吗？特别棒，特别兴奋。这次由北京国际版权交易中心引进的原创舞台剧《爱上街舞少年的芭蕾女孩》将在北京世纪剧院上演至1月29号。北京台报道。看过韩国的街舞，再来关注德国科隆的狂欢节。德国科隆和北京是友好。